之前你带我参加那些高级的宴会派对，我嘴上说着不喜欢，其实我早就翻透了。你给我挑的衣服啊，说实话没有一件是我满意的，全是颜色、质感还有品味都很差。那你怎么不自己找找原因啊？你没有想过是你自己老气横秋吗？眼光很差又跟不上时代，你的发型万年不，半年穿的西装，半永久3件套，还有说话走路的方式，干嘛？在装老前锋吗？我输了，导演，招什么？输了，这种话没办法再说下去。是 party， ready。岳父妻上演恩爱戏码，豪门妻子一句千金赠情谊。欢迎来到徐你耀眼综艺剧场。已经疯了，这个女的已经疯了。还一样笑。你看你这样，对，有人在拍着他。已经疯了，这个女的已经疯了。你这样做老板的吗？做老板吗？都不让人东西。啊，我灯就在这里一按，三样可以笑吗？哎，怎么了？这个灯谜怎么了？带着上吗？带着上吗？我微笑，又微笑，我落雪，又吃好。白嘛，左右脚一样就 OK。我微笑，又微笑，我落雪，又。关不上，你看啊，关不上，因为他手在这儿。手拿开。啊，你就在这儿，把手拿开了。但其实你的脚在这儿，脚在这儿。好，你看，我们还有个脚。把脚。把脚拿开，你这里一定要有力量，对，一定要踩，一定要踩。这边要脱高跟鞋呗。这里你看啊，这里看到他脚以后都话都不说，直接踩。把脚拿开。请不要占用公共资源。不然他烧不了饭。木塞唱板啥的。可以了，这样。不要，就这样。哎呀！没感觉。换的，我觉得这样很像。雷哥，你看像不像？雷哥，你看像不像啊？你看，3、2、1。哦。像。又是跟我在一起。把手拿开。你是谁呀？抱谁？来，抱抱你。好。我们这一站到这一把呀。我也不知道为什么一拉你就跟拉我走了。完了，我也怕了。我回来一拉的。抱谁？给我回来。好的啥？没有，他们这些学员会撒一趴就到那边了。哦，不是你压下。对，这样一可以，就这样就可以。我会真心的接受浩辰，会好好的照顾这个家庭。然后好，这时候跟我闭上眼睛往上亲，就是要用这个来打动。突然之间来了一句，0度，脚后跟下来了。
真的搞很久哎。那你够得开水吗？哦，够。你还得边用。对啊，所以。哦，我会，我穿的是拖鞋。那我你够了。要我生日快乐。我的是12年。我操，我也是。你现在不是说要坦白，你现在是想知道我如果撒谎你会怎么办？我的目的其实是来测试他的底线的。对，我如果一旦对你撒谎了，你会对我怎么办？那要看你相信我。如果我骗了你，其实我叫乔爷，网不上人了，鸡皮疙瘩都起来了。风磊，你知道你这个猎物。你是想说他会不让你说？好 ，OK，那我明白，因为他什么都知道嘛。对，他一定要打住我。对他打住你其实就够了，因为我还是想表现你想说的一面。好，就是这个人还是想从那善。就是这一场呢，我们就把它做成我就是要来坦白的。是的，就是想跟他说了。再看看洗手间，对了，再看床边啊。很棒，很大。这个高出来了。很好，很好。这个高出来了，很棒，很棒，放心。放心。重启的时候我就说，我要进去，你介不介意我进去你房间检查一下信号？对，啊，不介意。然后你介意我把门关上，不然行。这是他们最难受，这是他们最难受。因为突然玩了个深情，你知道吗？转身拿个菜。好像你在抱什么呢？你捏仔细看，慢点。这是你最难受。啊！这样了，这什么包袱都没有。最难受的。这是你最难受。还有一个大逆光，最难受。想吐谁看了？真的，因为你这个脚，你待会儿拍特写一定要这样哦。老婆，不是这样吧？晚上这个酒店有一个草坪吧，好像有节目表演，听说非常有名的。这么浪漫。你们也去草坪吧？那咱们到时候一起喝一杯。好啊，晚上见。慢点走，群着走，群着走，不要那么快。开门。好啊。不好意思，我刚才太大力了，你们是打扛不住吧？老公。好，我叫队长。晚上还有一个好好的表演。真的。你们也去草坪吧？咱们到时候喝一杯。好啊，晚上见。拉入手，安排活脚。当许言沈浩明在800斤夫妇面前秀恩爱。如果今天拉不了物质的话，那只能露营了。会把我干的人这口子去找。还在抠哎。
说 Mister， 我更喜欢 Twilight， 鲁班晨晨。你把二维码拿出来。一个字来。还有下一位吗？下一位，下一位。下一位，下一位。哎，我曝光是你吗？你这样看过来的。像不像修车的？像偷车的。这么帅，有了。哇，过了，下一卖给你。新娘入场。叫，两个小手就行。手拉手让我啊，算了，真的假的？不要。合作愉快。其实应该是这样，男生在下面，女生在上面。对，接吻的时候简单一点，就是女生抱里面的腰，男生抱外面就可以了。好严格哎。不好看一些嘛。但不是必须的。没有必须。我们是那一种。这一种。倒过去。来，快！让他们先玩着，快！好，来那个。都有，应该带得到。来那个，你好。哎，怎么样？来，随便。拿上我，然后拿给他带上，想到吗？剧情反转。就是凤梨踩可以脚，没有踩完之后，然后我的头发就掉下来，其实我是光头，然后其实他也发现了，他也是这种感。哥要不要再往前来点？再近一点，吗？到这里是吗？上一下试试。会不会太轻了？感觉会，感觉很轻，很傻。对，能不能装点东西在里面？到点啊，一般起一个转身就到点，到点，然后我们就一套好接过来，然后给他递张纸袋。你以后你就帮我把一瓶水全干掉。都一瓶水都干掉，都没问题，学也傻了，没问题，可以没问题。收杆平常拿的应该是怎么拿？第一个问题，等一下，有很多问题。对，第一个问题，教我一个完整的一个挥杆。第三个问题是我打完这个，我是要手拿着还是应该怎么拿？对，一般的话就是手动扶着这个杆，扶你的这样手，上完过后往后退一下，然后就引这个方向，完了过后就站在这个位置，然后就指挥，就可以了。好球！大家不归啊！对，后我的左手在前方还是后方？左手在后方。后方。这样吗？对。哎，对了。对。你把这个往后球放你的右脚，不要打到了。哦，这样，哎，对。对，哎，好球！哦，这个是会。再来。姐，给许愿加多小口。哦，是吧？没事，姐还是吃下去，多大口就行。你只要不碰这虾头，一般来讲不会有什么问题。那是什么呀？肥牛，这里边有小米辣，真的吗？我也帮你。你能吃辣吗？是。哇哦，多大口？Action 的。哦。
虚的我就感觉给许愿家都小口一些。不是，我想说在人家家吃饭，你大口吃。他们年轻长身体。来，这是您的外孙女儿，好了，头一回见啊，头一回见就躺下了。头一回见就磕个头吧就。别，姥姥，我没准备红包。你帮我想想，你的 OS 那端 OS 什么时候进？我觉得要么就两个地儿，一个就是我现在坐下来，要么就是到最后。还是在这儿，因为现在是未知。对，等他们醒来就不平稳了之后，心情平稳了就说。可以。OK， 没事。吓到我了，姥姥，你是晚上，我们夜袭才行吧？哟，这了不起！来学校拿手机吧。拿了有啊。在哪儿啊？再让你放，再放啊！好。他粉气，知道一点啊，知道。他可能要指导这个。老，你看够了吗？你这都做过我补盘子的了，做吧。现在要怎么做？先放白糖。这个勺子可以吗？可以，就这勺。勺。这么挤。对，挤成球状的，对。这样吗？对，这是算干吗？算干。真的吗？可以了。你看都不流汤了，放到另一个碗里边。然后呢？挤干水盆里边加盐、13香、五香粉。我一直问说是这样吗？是这样吗？真是这样吗？你确定是这样吗？你发誓是这样？转的很好哎。还有手这儿吧，念完沈浩明回来，我都变强哥了。我来这个，大哥，我来这个。行。那他说这个是为什么嘞？中间这个是为了提水，就很勒耶。从小如此聪明，因为你撕了这儿啊或者什么，就散掉了。但这样的话，你还可以继续挂着。眼睛不要眨。藕粉。精美的。失败了，这很难的，藕粉很难的。我想要个猪，吹牛可以，吹猪不一定。来了，我都认喽，啊！给你擦个棍儿吧，很可爱。没吹起来。哦，没吹起来。我再来一个，老师，我再来一个。好，别太用力了。吹。又失败了。这个糖房子粘的一整个武器。所谓好事多磨。哎，这个很好哎，很好哦。
再跟一次双手的。哎，对，对呀，别太。甩飞饼。看你脚动到。转过来了。来，顺便是转圈了。没有管理。同学，你给我老师，你也没几根毛哎，我刚才这嘴儿都没了，还得说我们是领导协理。俩小孩。他的作品极具个人风格，让人共鸣。我了解，那是他的。别动。嘿。哎，我给你讲一个今天我听到很滑稽的故事，说是一个贫寒女骗子嫁入豪门，居然玩起了纯爱。可以转过来，我的杯子空干然后脱湿。然后那个坨子可大可大。说一个贫寒女骗子嫁入豪门，她不是为了钱，她居然玩起了纯爱。你说这是不是比天方夜谭更多？感谢费会算到投资款里的。换一个。对不起。我俩了。我这么扎他，你推他。为什么每次都是他扎他推他？这个时候他非让我推他呀，老师。别搞了啊！我就说完这句我就走了，我拖着许愿走，他能看到这把刀对吧？而我看不到，走许愿一看他，越想开他退，把我推到我来了这里，这样会不会舒服一点？大家，可以。我试一下。好，涛涛，我祝你这个时候不用看见，我祝你得逞，超动，过去。你看这不是正道。沈浩明，我们已经知道，走到餐厅里。再来。沈浩明。对，好，张老师在这个位置。什么只是许言痛骂自己？有点看哪里了，知道吧？但是你要给我转这个球，然后就说你要缺一点。刚好哎，来人，给我听着。我是一起准备骂了，我也没看谁是。问你谁呀？出去，我不出去，就在这儿说。干什么？哎呦我，你推我！对，再来。走，出去。OK 了。没有，哎呦，这个人怎么回事？你推我什么？你知道吗？乔林是我未婚妻。你什么老外遇？你们俩太缺德了。我不什么？哎，你推我干什么？你整个人怎么回事？孙思维已经在这儿了，这么看你太让有眼了。我告诉你，小林在哪，跟我走。你俩是没有孙思维，好朋友来的。你想偷我东西，你想偷我的丸子，你想偷我的东西，我是来丸子的，还是要往脸上这一块？你只要去拿，然后你要扔的时候，哎，我就会躲，扔就好了。你要来偷我的东西，你想偷我的素食？谁把林奶奶？你看看我，林奶奶还能是我来送丸子。很好，老师
扔的多好，你看看。A few moments later. 我叫奶奶，叫你同学。哎，你走。奶奶，这还有一个，打这个，打这个，我跟你打。哎，很好很好，打你，好好，注意打你，打你。哎，奶奶8块腹肌都行。哇！6、7、8，算吧，走。你刚刚叫我什么？我能不能让两个人看在这里能玩一下？许愿许愿啊！云南妈妈许愿许愿。Action。知道了吗？我已经记得你叫许愿呀。少来，你根本就不记得。许愿许愿许愿，把你扔到湖里去。我不用你，我也不扔湖里。而且还要挡住脸。但是也要这样哎，这样很专业，你知道吗？这是因为小，所以对，就看东西看颜色。不是，是因为它会聚焦到这个上面，它那个镜头。可是你刚才那个手在这。报告哈。你说话得有激情，突破底价，突破底价。有了，来突破了，慢慢，有怒音的。对，有点突破底价。对，有点伤到自己嗓子了。一点进步，只有你进步了，他才说，哎，有感觉了。你可以有一点那个吧，参江玫瑰吧。参江玫瑰。明白那意思，来突破底价。再练。突破底价。Here we go！ 不要四小球，不要四小球，不要二个球，不要二球球，全部。好。柔软这个，你上粉底也可以用哦，宝贝们，还可以击毙你，击毙你。多辣呀！还可以，首先嘴巴很爬，是对的吗？水还在，水还在。看人进垃圾袋会不会破的对 ？No。好，打不开直接就不进了。哎，车大这么大，这么大了。我也做不到，眼里含着不可置信的眼泪，那个是你太狠了，狠到让我心碎，那个破碎感。我不希望任何人看出你我的关系。袁姐，周主任临时调整了档期，你是不是来公司？喂，袁姐你在听吗？喂，我也。OK。你没打呀？哎，小布，不是，马上怎么了？小布。王师傅，你跟他玩。你看，小布。这个演员怎么回事啊？这个手，让他再拍手哎。很嗨，真的。好，过来听我说。讲一下。好美食呀！
的最多。对呀。走的时候说，我不要财产，我只要小布。对啊，这个很可爱。它叫什么呀？安妮。哎，它是不是这个扎的有点太紧了？它眼睛你是要妹妹，不好意思。这是你第一次传达出一种好感。哦，妈妈。专业无限的，愿意干啥就干啥。妈妈夹着我手，妈妈。喜欢。你也看过是吧？对，我也看过。那我也老我也看过。他从越我要来，为了兄弟的时候来啊，什么意思？我一个人争10个人位置，怎么样？这是那种叫吗？那个6年没管你，你知道你的最大的事儿是从开始就不想要我，你多希望他们可以从头爱你一下。4个人骗得团团转，一句真的就可以一笔勾销吗？谁会相信？我不需要你们相信，无论在什么时候我遇到沈浩明这样的人，我都会不顾一切像现在这样。那你也不能欺骗他。那是因为我从小就明白，所有的事情都只能靠我自己。我知道我还要包庇他，那我就枉为人父。你孩子怎么说啊？演员，你们很在乎我吗？好不容易成了今天的我，有一个爱我的老公，有一个爱我的国家，你们不开心？不行，不能那么的，让你听到他们觉得你很开心，那么枉为人父。你也得想想孩子呀，对不对？他以后这个当你怎么办啊？你们在急什么？我从小都是这样长大，你没有在乎我呀。现在就去沈家当班农，从我这得来一见。你怎么会这么想？这还是我们乔家养出来的女儿吗？你还姓乔吗？姓乔，我叫许岩。你打完了就对手一下抓拍啊！好。好，王强，再来。好，过界了。加油，小熊！这以后你可以。等会儿走得慢，教练开始啊！喂，喂，从哪中间把缝隙都穿过。结束动作要用身体做。我打完球以后，我通过后脚的蹬地、转髋、转肩，我身体打完球以后，面对球网，呀，不会，不会，老师。我那个时候，我为什么要告诉你啊？我和你什么关系啊？许岩终究还是刀子嘴豆腐心，尽管事先坚决表明不让沈浩明送她回家，可最后还是坐上了沈浩明的奔驰大 G。车内原本平静的氛围，却因蒋亮曾对许岩施以援手这件事而急转直下，二人再度陷入激烈的争吵之中。许岩一股脑地将心底的积怨倾吐而出，他直言自己第一次与沈浩明见面时假装晕倒，在学校他学习的是街舞，而非优雅的芭蕾。沈浩明每次送他的礼物都像是早已过时，就连他那标志性的大油头，多年来一直未
曾改变，还有他故意戴上眼镜，试图营造出的老前锋。甚至许岩还提及，在沈浩明之前，自己有过不少感情经历，而沈浩明也不甘示弱。他透露给许岩包扎伤口的创口贴其实是秘书买的，当时在工作室念出的网络博文也是自己故意为之。许岩为他挑选的衣服，没有一件能让他满意，就连在许岩家宴上品尝到的菜肴，也让他觉得味同嚼蜡。在激烈的争吵声中，沈浩明一气之下将车停在路边，两人关系瞬间降至冰点，再次分道扬镳。3天后8号上午10点，民政局办离婚。回到家的沈浩明看到沈浩辰正坐在书桌前写作业，他注意到沈浩辰最近的语文成绩有所下滑，便提及是否需要请个老师来辅导。沈浩辰却告诉他，之前一直是许岩在帮助自己学习语文。接着沈浩辰问起哥哥什么时候能把嫂子接回来，他直言沈浩明明明心里很想念许岩，却总是嘴硬不承认，还鼓励沈浩明，男生被女生拒绝是很正常的事，就算被拒绝多次，也要努力把女生追回来。沈浩明听后心中五味杂陈，回想起弟弟的话，他内心深处那股对许岩的眷恋被重新点燃。当晚他鼓起勇气给许岩发信息，希望他能再次陪自己与巴莱金先生共进晚餐。然而此时的许岩仍在气头上，毫不犹豫地以没时间为由拒绝了他。沈浩明无奈之下只好提到会给许岩报仇，可这条信息发出去后，两人之间的联系又一次陷入了僵局。怎么追回来？难道还要跟他吵架吗？我真是一头猪！另一边，获得100万资金注入的许岩全身心地投入到公司装修中。他精心挑选场地，租下了一个宽敞明亮的空间，还购置了各种全新的电脑等设备。严一方就这样从一个在家办公的简陋小工作室，摇身一变成为了一家初具规模的小公司。许岩看着焕然一新的办公环境，心中充满了对未来的期待和憧憬。与此同时，沈父在晚上约见了沈浩明。原来公司即将围绕018号项目展开开发工作，而在开发过程中，意外发现核心区域有一块120亩的土地，竟然在10年前就被沈浩明收购了。父子俩在夜晚的灯光下就此事展开了深入的交谈。沈浩明回忆起10年前的情景，那时这块地不仅远离市区，而且十分荒芜，几乎没有任何开发价值，所有人都对他避之不及。但沈浩明却独具慧眼，他敏锐地察觉到这块地距离高铁站非常近，随着交通的发展，未来人们一定会围绕高铁区域进行规划和建设，这里必将蕴含着巨大的商机。于是他积极动员大学同学一起投资，最终成功拿下了这块地。如今面对公司的发展需求，沈浩明经过深思熟虑，决定无条件将这个项目送给公司。他感慨地表示，从与沈浩辰以及许岩的这些事情中，他深刻意识到自己和父母之间存在着难以跨越的理解鸿沟。但经过这段时间的种种经历，他也真切地感受到父母一直以来对自己的包容和默默支持。因此他希望通过这次无条件的奉献来表达自己对父母的感激，也希望能借此缓和与父母之间的关系，开启新的相处模式。这样，方明，如果这一次你能够促成和巴莱金的正式合作，并且能够开拓金达对海外的市场，那老爸给你一个承诺，我会让你进董事会。欢迎加入严一方，谢谢你们来帮我。严姐，你在哪我就在哪。放心，严姐，我会好好干的。严一方在许岩的细心筹备下正式宣告成立，他招来了一批充满活力与创意的新员工，为严一方的完善与发展出谋划策。严一房还吸引了蒋亮的目光，于是一家正规的服装公司开始有条不紊地运作起来，一切似乎都在朝着美好的方向前进。然而就在许岩满心欢喜地规划着公司未来时，手机闹钟冷不丁地提醒他，明天8号是与沈浩明约定去民政局办理离婚的日子。他犹豫片刻后，还是拨通了沈浩明的电话，提及明天去离婚的事宜。电话那头的沈浩明却称自己正在俄罗斯出差，与巴莱金先生洽谈重要合作，之后还要奔赴其他国家。说完便匆匆挂断了电话。可事实上，沈浩明正身处国内的世界之窗游乐园。挂断电话后，他穿梭在各个国家样式的建筑之间，不停地拍照留念，仿佛要将这些异国风情都定格在镜头里。几天后，在公司忙碌的许岩越想越觉得沈浩明的行为有些蹊跷，他放心不下，便打电话给陈琳询问沈浩明的下落。得知沈浩明在莫斯科后，他虽心有疑虑，但还是挂断了电话。好，我这2天不在公司，有什么事情电话联系。出乎所有人意料的是，许岩竟在沈浩明家门口将他堵了个正着。原来许岩从陈琳处得知沈浩明在俄罗斯，可沈浩明却谎称自己在亚历山大。对啊，就俄罗斯的亚历山大嘛。亚历山大在埃及啊。谎言被拆穿，
沈浩明有些慌乱，无奈之下只好编造借口，称自己今天约了医生要去医院看病。许妍只好陪着沈浩明前往医院。到了医院，经过一系列检查，沈浩明身体并无大碍，但他哪肯轻易放过这个拖延离婚的机会，于是又要求医生给自己进行全方位的体检。他故意磨磨蹭蹭，在各个检查项目间来回折腾，只为能多拖住许妍一些时间，让她无法与自己顺利离婚。在最后的体检环节，沈浩明更是夸张，直接在厕所待了半个小时，最后还是许妍实在等不及，去厕所叫他出来。现在4点55了，5点半就下班了，来不及了。哎呀，来感觉了，哎呀，来感觉了，憋着。离完婚再闹。当两人终于赶到民政局时，却被告知民政局已经停止受理业务，离婚日期只能推迟到下个月的8号。沈浩明的计划看似得逞，他心中暗自窃喜，而许妍则气得满脸通红。但我也没用，规矩不是我定的。下个月8号，太没辙了。第二天，蒋亮以了解投资人的名义约许妍出来，两人一同来到电影博物馆，馆内陈列的经典电影海报和道具。蒋亮看着周围的一切，缓缓说起自己的过往。他小时候只有妈妈陪伴在侧，每天下午妈妈都会陪他一起看电影。上大学时，为了家族的事业，他不得不放弃自己热爱的电影梦想。就在许妍沉浸在蒋亮的故事中，与电影里出现的摩托车拍照留念时，蒋亮突然凑上前，邀请许妍成为自己的第一个乘客，试图拉近与许妍的距离。然而就在这时，一个女孩突然出现，女孩的出现让许妍瞬间明白了蒋亮花花公子的真面目，她心中对蒋亮的好感顿时消散殆尽。另一边，沈浩明独自在酒吧里借酒消愁，试图用酒精麻痹自己内心的痛苦。这时方磊来到酒吧，看到沈浩明失魂落魄的样子，他心中嫉妒不已，开始阴阳怪气地说起许妍和蒋亮勾结在一起的事情，还恶意诋毁许妍是个勾引别人的女人。但沈浩明对此却毫无反应，在他心中许妍始终是自己的妻子。方磊见状更加生气，他觉得即便沈浩明和许妍感情出现问题，自己在沈浩明心中也依然比不上许妍。愤怒之下，他直接拿起沈浩明桌子上的酒泼向了他，酒水顺着沈浩明的脸颊流下，他却没有丝毫躲避。酒保见状赶紧上前将方磊抱了出去。方磊离开后，沈浩明依旧坐在原地，这一刻他似乎更加清晰地意识到自己还是忘不了花花公子蒋亮，还是按捺不住内心的欲望，试图与许妍的关系更进一步。他借着各种由头频繁地出现在许妍身边，然而许妍却始终保持着清醒的头脑，他义无反顾地拒绝了蒋亮的靠近，表示自己目前仍处于婚姻状态，即便与沈浩明之间存在着感情问题，但这绝不是他接受另一段感情的理由。同时他也强调蒋亮是个很出色的投资人，不希望因为两人之间可能产生的私人纠葛而影响到投资相关的事宜。但他们不知道的是，此时的沈浩明恰好就在不远处，将二人的对话一字不落地听进了耳中。沈浩明心中五味杂陈，既有对许妍坚守婚姻底线的欣慰，又有对蒋亮基于许妍的愤怒。犹豫片刻后，他深吸一口气走上前去，假装自然地挽起许妍的肩膀，故作轻松地说道自己原本就打算来接许妍。随后两人便告别了蒋亮。你身上已经有很多花花公子的标签，不要再加上一个不道德的第三者。离开蒋亮后，沈浩明和许妍一同走进电梯，电梯里气氛有些微妙。沈浩明还沉浸在刚刚许妍所说的话中，幻想着那些话都是他的真心话，内心燃起了一丝复合的希望。于是他鼓起勇气向许妍表达了自己想要再次复合的想法，然而许妍却毫不犹豫地拒绝了他。他眼神平静而坚定，告诉沈浩明他们之间已经再无可能。他表示会尽力将事情的影响降到最低，只希望能够顺利地拿到离婚证，从此各自开启新的生活。沈浩明听后心中一阵失落，却也无可奈何。把手拿开。不要占用公共资源。回到家后，许妍的姐姐看到她回来，便忍不住问起她和蒋亮之间的事情。许妍没有丝毫犹豫，直截了当地说自己和蒋亮之间没有任何超越工作之外的关系。说完，她便回到自己的房间。坐在化妆镜前的许妍目光落在了首饰盒中的婚戒上，那枚婚戒曾经见证了她和沈浩明的甜蜜与誓言，如今却成了过去式。姐姐随后走进房间，好言相劝，希望许妍能够和沈浩明复合，毕竟两人曾经也有过美好的回忆。但许妍依旧不为所动，她坚定地告诉姐姐，自己现在将所有的重心都放在了严一方上，不想再和沈浩明有过多的接触。姐姐见劝说无果，只好无奈地离开。许妍独自回想起和沈浩明在一起的点点滴滴，那些曾经的欢笑与泪水，争吵与和解，如同电影般在她脑海中不断放映。她这才发现，原来二人之间的感情并没有随着时间而完全消散，心中不禁泛起一丝涟漪。而在另一边的方磊家中，方磊因为沈浩明的事情而借酒消愁，他一杯接一杯地灌着酒，试图用酒精麻痹自己内心的痛苦。就在他醉意朦胧之时，韩卫平突然出现在他的家里。韩卫平看着方磊失魂落魄的样子，心中有些不忍，便开始劝说
说起他来。他语重心长地告诉方磊，如果想要爱别人，首先应该学会爱自己，只有先将自己的事情处理好，把自己的生活过好，才能拥有爱别人的能力。然而此时的方磊已经陷入了对沈浩明的执念中无法自拔，他执拗地认为自己只爱沈浩明一个人，其他人在他眼中都变得微不足道。就在这时，韩卫平突然靠近方磊，吻上了他。这个突如其来的吻让方磊有些措手不及，但在酒精的作用下，他也没有拒绝。激情过后，两人坐在窗边，韩卫平看着方磊，缓缓说起这么多年来，方磊一直执着地追求沈浩明，却忽略了自己真正的需求和感受。如果有机会搞垮他，你感兴趣吗？你为什么会说出这种话？因为我不想你在深渊里越陷越深。第二天来到公司的韩卫平便以去见沈浩明为借口，从陈琳手中顺利拿到了公司战略合作计划。他趁陈琳不注意，迅速拍下了照片，为之后自己的计划做好了准备。与此同时，在研一方里，许岩和团队成员们正为第一批货物的出货量和样式忙碌着。为了能够让研一方在市场上一炮而红，大家经过反复讨论，决定从小规模入手，采用人工编制的办法制作更加精美的成衣。最终，众人定下了第一批5个款式、限量100件的计划。计划确定后，大家又开始商量如何将这些衣服推广出去。大家各抒己见，为研一方的发展出谋划策，都对未来充满了期待。猎妻一时爽，追妻火葬场。沈浩明在过往与许岩的感情纠葛中，种种不当行为让两人关系降至冰点。如今为了挽回这段岌岌可危的感情，沈浩辰可谓是绞尽脑汁。他精心策划，以自己参加马术比赛为由，将许岩和沈浩明约到了马术中心。到了地方后，他又刻意为二人创造出独立相处的空间，满心期待着两人能借此机会重归于好。然而事与愿违，许岩似乎并不领情，他以自己要开会为借口，神色平静却坚定地准备离开。更让人意外的是，沈浩明竟眼睁睁看着许岩离去，没有丝毫挽留的意思。沈浩辰回来后，看到这番景象，顿时气不打一处来。他开始责备沈浩明，认为沈浩明不该干坐在这里，而应该立刻去追许岩，把事情解释清楚，挽回这段感情。就连我们小朋友都知道，做了错事就要改。您惹嫂子生气了，现在她不理你了，你不得主动出击啊！回到家中，沈浩明又遭到了母亲的劝说。沈母语重心长地说起许岩对沈浩明的感情，他表示许岩对沈浩辰的关心，其实都是源于对沈浩明的在意。这么多年过去，沈母也看出了许岩对沈浩明是真心实意的，而如今两人走到这一步，他觉得自己也有责任，当初不该用门当户对这样世俗的标准去要求许岩，这才造成了如今这难以挽回的局面。沈母还说自己很喜欢许岩，从他身上能看到自己当年的影子，那股坚韧和对感情的执着。答应妈妈，我不管你用什么方法，都把妍妍给我追回来。娶她的时候就没想过跟她分开。第二天来到公司的沈浩明又受到了陈琳的规劝，陈琳苦口婆心地劝他与许岩复合，还给他出主意，让他可以利用别人来帮助自己和许岩重新恢复感情。陈琳建议从许岩的男性朋友入手，寻求他们的帮助，或许能打开许岩的心扉。而在另一边，林媛意外地在医院撞见了于一鸣和一个女生坐在一起，那女生神情哀伤，于一鸣则在一旁轻声安慰着。林媛觉得这是个机会，便赶忙叫来了乔琳。乔琳赶来后，看到这一幕，嘴上虽然说着自己没关系，自己相信于一鸣，但他的眼神中还是闪过一丝失落，随后便默默地离开了。林媛看出了机会，立刻追了上去，对乔琳说他和于一鸣不合适，自己心中一直离不开他。然而乔琳虽然今天亲眼看见了于一鸣和别的女生在一起，但她深知自己和林媛之间实在不合适，于是毅然决然地拒绝了他。第二天，乔琳主动找上了于一鸣，她鼓起勇气说出了自己内心的感情。于一鸣，我喜欢你。之后，他提起了当天在医院看见于一鸣和女同事坐在一起的场景，他觉得两人之间似乎有更多的事情需要考虑。于一鸣连忙解释说，当天是女同事第一次遇见治疗无效去世的病人，自己只是去安慰一下。可乔琳心中还是有所芥蒂，她不知道自己是否还能完全信任于一鸣，也不确定两人的感情是否能经得起这样的考验。所以，我想有没有可能用1个星期的时间，我们彼此都再想想清楚呢？这1个星期我们不要联系了。然而之后，沈浩明找上了于一鸣，两人在酒馆中相对而坐，脸上都带着几分落寞。他们开始倾诉彼此之间遇到的感情问题，都觉得自己无力挽回心上人的心。在这个艰难的时刻，他们都需要对方的帮助来度过这场感情危机。经过一番交谈，两人一拍即合，挽回女友计划就此敲定。他们决定互相帮助，利用彼此的优势和资源为对方出谋划策，试图重新赢回心上人的爱。我们结盟吧，我们都喜欢上了这对姐妹，姐夫，妹夫。
有空吗？我们咖啡厅见。浩辰学校的事。许岩因为沈浩辰的事情决定明日约见沈浩明。另一边，沈浩明正身处酒吧，收到许岩邀约信息后，本打算同意，可军师于一鸣却阻止了他发送同意的消息。于一鸣深知，若想真正获得许岩的原谅，必须主动出击。在他的极力劝说下，沈浩明当机立断，决定今日便直接前往许岩家。沈浩明风风火火地赶到许岩家，踏入家门，却见许岩正在厨房忙碌，精心准备着许多饭菜。他心中好奇，忍不住询问今日家中是否有其他客人。然而许岩并未多做回应，自顾自地将沈浩辰的资料发给沈浩明。沈浩明心中却泛起了别样的涟漪，他误以为许岩家中藏着其他男人，顿时心生疑虑。为了探寻真相，沈浩明灵机一动，借口要修理家中的路由器。他在许岩家中四处走动，看似专注地修理着，实则目光在各个角落扫视。修好路由器后，他又以测试信号为由，在许岩家中展开了一番地毯式搜索。他先是小心翼翼地打开许岩房间的衣柜，接着又蹲下身子查看床底下的情况，不放过任何一个可能藏人的角落。然而即便他将整个家中都翻了个底朝天，也没有发现任何其他人的踪迹。找什么呢？此时许岩准备送客，可就在他即将开口之际，沈浩明突然瞥见了沙发上放着的准备更换的窗帘。这窗帘我可以自己换。没事，我帮你换。女生登高很辛苦，很危险。真的不用你帮我。我来吧。于是便开始帮许岩换窗帘，这一换便是好几个小时。窗外的天色从明亮逐渐转为昏暗，夜幕悄然降临。沈浩明看着满桌丰盛的菜肴，心中涌起一股想要留下的念头。他想着能品尝到许岩亲手做的饭菜，可许岩却毫不留情地拒绝了他，明确表示让他先回去。就在沈浩明无奈准备离开的时候，门铃突然响了起来。终于来了。你说什么？我说客人来了。沈浩明心中一紧，目光紧紧盯着门口，满心期待着看到那个让他嫉妒的人。然而当门打开后，出现在眼前的却是乔林和当时严一方的两位小伙伴。沈浩明瞬间换了一副面孔，俨然一副家中男主人的姿态，热情地招呼着他们进屋。可此时乔林从许岩口中得知了事情的来龙去脉，心中对沈浩明的行为颇为不满，决定好好教育他一番。大家围坐在一起，开始以各种方式阴阳怪气地调侃沈浩明。该死，前任怎么又给我发信息啊？这烦死了，烦死了！有些男人吧就是这样，人家全心全意爱着他的时候呢，他不当回事儿；等别人不爱了，他倒是放不下了。你们说这种男人是不是有病？面对众人的嘲讽，沈浩明却丝毫没有感到尴尬。他从军师于一鸣那里学来了厚脸皮的秘诀，坚信只要自己不尴尬，尴尬的就是别人。他不仅没有生气，反而笑着说起公司旗下有一个商场即将开业，邀请大家前去购物，所有费用他全部免单，还安排秘书一同前往为大家提供服务。沈浩明的这一招超能力果然奏效，很快就赢得了两位小伙伴的好感。那要形容沈总的话，就是平易近人，自信有爱，两艳独绝，公子无双。许岩见状走上前来，提醒沈浩明回家准备明天关于沈浩辰学校的事情。沈浩明见目的已达成一部分，便顺势离开了许岩家。然而沈浩明并没有真的回家，而是又来到了酒吧，与军师于一鸣再次碰面。两人围坐在一起，开始商讨新的对策。于一鸣思索片刻，提出了 Plan B 苦肉计。第二天，陈琳按照计划来到了许岩的严一方。一见到许岩，陈琳便一脸认真地诉说起沈浩明对她的思念。她说自己多次看到沈浩明想要见到许岩，却总是因为各种原因未能如愿。即便在公司忙碌或是出差在外地的时候，沈浩明也总是深深思念着许岩，整个人长期处于悲伤的状态。本以为这样的诉说能打动许岩，让他对沈浩明心生怜悯，可许岩却只是静静地听着，脸上没有丝毫感动的神情。但我就是想知道，什么偷拍能怼得这么紧？沈浩明也挺配合的呀，还不走？哦，对不起，老板，失败了。沈浩明的苦肉计终究还是以失败告终。闲来无事的他翻起了朋友圈，不经意间许岩和蒋亮的动态映入他的眼帘。许岩和蒋亮竟同时出现在了同一个电影博物馆中，两人虽未有过多亲密举动，但同处一个画面的场景还是像一根刺，狠狠扎进了沈浩明的心。沈浩明向来是个行动派，一旦认定目标便绝不迟疑。第二天他便雷厉风行地动用各种关系和资源，将那个电影博物馆里的所有东西都买了下来。他心中暗自盘算着，等蒋亮再次来到这里时，看到自己辛苦维持的地方突然易主，那表情一定十分精彩。蒋亮如往常一样来到博物馆，可眼前的景象却让他大吃一惊。原本熟悉的一切都被沈浩明买走了。就在他满心疑惑时，手机突然响了起来，是沈浩明打来的。电话那头，沈浩明的声音带着几分得意与挑衅：“喂，见一面？好啊。”
情敌见面分外眼红，两人一见面便开始了激烈的斗嘴。蒋亮率先发难，他趾高气扬地说沈浩明如今和许岩早已没了关系，而自己和许岩是合作者，这种合作关系远比沈浩明那虚无缥缈的过往要实在得多。他故意强调自己在许岩生活中的重要性，试图以此来打击沈浩明的自信。沈浩明岂会轻易认输？他立刻反驳道，自己和许岩是名正言顺的夫妻，这份关系是受法律保护的，绝不允许有第三者插足。他还指出蒋亮不过是碰巧成了许岩的投资人，就算没有蒋亮，以许岩的能力和才华，也一定能取得成功。回到公司后，沈浩明从陈琳口中得知了一个重要消息，巴莱金先生为了能与沈浩明的公司达成合作，打算对沈浩明的公司展开为期3个月的细致考察。这让沈浩明意识到自己与许岩之间的关系已经变得越来越重要。随后沈浩明吩咐陈琳将电影博物馆里的东西全都丢进仓库，又让人帮忙买一些化妆品回来。傍晚时分，他径直找到了乔琳，在乔琳面前，沈浩明终于说出了自己的心里话。他回忆起那天去离婚的场景，当时他内心充满了恐惧，第一次害怕面对一件事情。他如今已经不想失去许岩，他原以为可以用各种物质条件留住许岩，却没想到许岩毅然决然地选择了净身出户。乔琳听后面露难色，他表示自己不好介入他们二人之间复杂的关系。沈浩明见状话锋一转，提到了于一鸣。一听到于一鸣的名字，乔琳瞬间来了精神。沈浩明告诉他，于一鸣目前状态很差，整天都在想着如何才能让乔琳不再生气。我是真没想到你能跟于明待在一块儿啊！像那个倒数第一跟倒数第二互相帮忙，看在你这么用心的份上，就当是再给你一次机会吧。乔琳提到许岩目前工作十分辛苦，明天周6还要在公司加班，而且蒋亮也会在场。第二天，沈浩明不顾一切地来到了严一方，此时蒋亮正在和许岩讨论工作。沈浩明的出现让现场的气氛瞬间变得有些尴尬，但他丝毫不在意，径直走到许岩身边，开始关心起他的生活，还拿出自己精心准备的面包递给许岩。许岩有些无奈，提醒他自己正在开会。沈浩明这才意识到自己的行为有些唐突，停了下来，但并未离开，而是选择在一旁旁听。听着蒋亮提出的一些融资建议，沈浩明心中渐渐有了自己的想法。过了一会儿，他实在按捺不住，亲自展示起自己的能力。他首先明确表示自己完全不认可蒋亮提出的融资提议。在他看来，虽然依靠资本可以在短时间内让严一方成为一个知名企业，但资本是贪婪的，他会在获得高额回报的同时，将严一方引向一个畸形的发展方向。长此以往，严一方很可能会被资本收购，失去自主权。沈浩明认为，要想真正让严一方长久发展下去，必须要将控制权牢牢攥在自己手中，自己必须成为严一方真正的老板。于是他详细地介绍了自己的计划，采用预售的方式，在前期通过出货回笼资金，先集中精力将沈浩明则踏上了前往成安县工地的征途。他的任务是深入调查工程延期背后的真相。初到工地，沈浩明便被这里杂乱无章的景象所触动。钢筋随意堆放在露天场地，经受着风吹雨打，表面已开始出现锈迹。显然，这样的存储方式极易导致钢筋氧化，影响工程质量。随着时间的推移，沈浩明逐渐与工人们建立了信任。在一次次的闲聊中，他从工人们的口中得知了更多关于工程延期的细节。在建的楼房中，窗户尚未安装，内部材料毫无保护措施，一旦遭遇雨季，后果不堪设想。除了天气因素外，管理上的疏漏、材料的不当存放以及施工标准的缺失，都是导致工程进度受阻的重要原因。面对这些问题，沈浩明决定采取行动。他召集了所有工人，首先亮明了自己的身份与来意。客套话我就不多说了，我这次来这儿，主要是调查我们工程延期的问题。随后详细列举了他在工地中发现的种种问题，从钢筋的锈蚀到楼内材料的保护，从施工标准的缺失到管理上的漏洞。沈浩明深知，如果这些问题不解决，工程将无法通过验收，更无法按时交付。于是他果断提出了返工的要求。然而这一决定并未得到所有人的支持。带头的小包工头首先提出了异议，他声称公司目前资金紧张，无法支付返工所需的费用，要求沈浩明先解决资金问题，工人们才愿意继续工作。同时他还强调自己只是按照公司的要求施工，对于工程质量问题并无直接责任。面对这样的回应，沈浩明并未动摇，他敏锐地察觉到工人们施工质量的低下以及缺乏统一标准的问题。为了激励工人们提高施工质量，沈浩明提出了签署个人合同的想法。他承诺，只要工人们能够按照标准施工，保证工程质量，他将亲自监督工资的发放，确保每个人的劳动都能得到应有的回报。然而这一提议却遭到了小包工头的误解，他认为沈浩明此举意在挖角，试图将他的团队纳入麾下。面对误解，沈浩明耐心解释，他强调自己的目的只有一个，那就是确保工程的质量和进度，同时保障工人们的合法权益。为了打消工人们的顾虑，他还特意准备了一袋子现金，表示每天工作结束后，工人们都可以到办公室领取当天的工资。这一日结工资的承诺瞬间点燃了工人们的热情，他们纷纷表示愿意与沈浩明签署合同，重新投入到工作中去。就在小包工头准备抗议并带领部分人离开时，沈浩明
明一个电话，便叫来了一大批新的工人。在沈浩明的带领下，工地上的各项工作开始有条不紊地进行起来。回到办公室后，沈浩明并未放松警惕，他向工程负责人询问了工程延期的具体原因。负责人解释说，材料和人工的涨价是导致工程进度受阻的主要原因。然而沈浩明却有着不同的看法，他认为材料和人工的涨价只是表面现象，真正的原因在于工程的多次返工，浪费了大量的材料和人力。他还暗示这其中可能存在着不为人知的利益输送。3天，就3天时间，把整个项目初始到现在所有采购的报价、实际支出、员工工资整理一遍给我。与此同时，另一边的许岩也在为自己的事业奋斗着。他成功申请成为了单独直播间的主播，开始了自己的带货之旅。在一次直播中，陈琳偶然刷到了许岩的直播间，并将这一消息告诉了沈浩明。于是当沈浩明看到直播间里的许岩正在热情地推销无骨鸡爪时，他的目光被一个疯狂下单的观众所吸引。查看头像后，他发现这个人竟然是沈浩辰。于是一场无声的较量在直播间里悄然展开。沈浩明也加入了疯狂下单的行列，与沈浩辰争起了榜一大哥的位置。然而最终还是沈浩辰更胜一筹，稳稳守住了榜首。这50、70、100的，这好几百单了，能吃完吗？搞批发的？你管他是不是搞批发的呢？这就是他直播间的金主爸爸，妥妥的榜一大哥。许岩从未料到，在直播间里那个疯狂下单、占据榜一大哥之位的温暖的港湾，其真实目的竟是为了与他见上一面。面对这份突如其来的关注，许岩内心五味杂陈，本打算婉言拒绝这份不期而遇的邀约。然而直播公司的老板却极力劝说许岩把握住这次机会，认为这或许能为他的直播事业带来新的突破。在工作的重压与老板的期许下，许岩最终无奈妥协，接受了与榜一大哥见面的提议。约定的日子如期而至，许岩踏入了一家静谧的咖啡店，心中暗自揣测着即将见面的榜一大哥会是何等模样。他原以为会是一位中年男士，却不料被告知并不是他。正当他四处张望，心中充满疑惑时，一个熟悉的身影悄然出现在他的身后。嫂子，竟然是沈浩辰。原来沈浩辰因长久未能见到许岩，心中思念难耐，无奈之下才想出了这个别出心裁的办法。榜一大哥，温暖的港湾。我们老师教我的，家就是温暖的港湾。你们老师说的对。晨晨，直播间里下单的钱哪儿来的？他借助阿姨的手机，以榜一大哥的身份在许岩的直播间疯狂下单，只为能引起他的注意，进而获得一次见面的机会。阿姨得知此事后，出于对许岩的关心与帮助，也欣然同意了这个计划。然而当许岩得知真相后，却并未因此感到开心，反而觉得这份见面方式过于刻意。他执意将下单的钱转给阿姨，并明确表示不希望沈浩辰在任何的直播间下单。面对许岩的坚决，沈浩辰只得坦白，那几百单的无骨鸡爪，他以悉数送往了沈浩明经常捐助的福利院。这份善举让许岩对沈浩辰的印象有所改观。沈浩辰趁机提起，自从许岩离开后，沈浩明一直陷入深深的困苦之中。他看得出哥哥对许岩的思念之情，他恳求许岩能够回家，重新回到沈浩明的身边。然而许岩却只是默默聆听，未做任何回应。沈浩辰也补充道，沈浩明因工作原因出差去了外地，家中只剩下他一人，倍感孤独。还记得我的手机号码吗？记得就可以打电话给我。如果你想我的话，打电话给我，我就来接你。想去哪儿玩都可以。次日，许岩如往常一样开始了他的直播带货。然而这一次，一个不速之客的出现打破了直播间的平静。方磊在直播间内公然指责许岩，称她是一心想要嫁入豪门的捞女。这种言论瞬间引发了直播间的轩然大波。面对直播间内突如其来的指责，许岩一时之间竟不知如何应对，直播间陷入了短暂的沉默与尴尬。为了化解这场危机，许岩急中生智，拿起一个垃圾袋，将自己装了进去，以一种幽默而自嘲的方式缓解了紧张的气氛。虽然这一举动暂时平息了风波，但事后许岩还是被老板狠狠训斥了一顿。老板认为许岩在直播中的沉默与不当处理，给公司带来了不小的损失。更令他不满的是，许岩还将榜一大哥给弄消失了，这无疑是对直播资源的一种浪费。为了阻止类似情况再次发生，老板决定让许岩参加户外带货直播。在户外直播中，许岩依然展现出了他对待工作的认真与热情。他顶着太阳，耐心地为观众介绍每一款产品，用他的真诚与专业赢得了观众的认可与喜爱。与此同时，神母与他的朋友们在一次聚会中聊起了许岩。当得知许岩正在创业，众人纷纷表示，相对于这种不稳定的工作，还是新闻主播这样的职业更为稳妥与体面。甚至有人开始怀念起许岩在新闻主播岗位上的风采。就在这时，方磊再次出现在众人面前，他热情地邀请各位阿姨参加一个活动，却没想到这个心怀不轨的女人竟然将众人带到了许岩带货的现场。阿兰，是我眼花了吗？那个女孩是妍妍吗？
当沈母与朋友们发现许岩正在这种环境下工作时，心中不禁涌起一阵复杂的情绪。沈母本想上前与许岩打招呼，却似乎碍于面子而犹豫了。而众姐妹则开始纷纷吐槽，认为许岩在这种环境下工作，实在是有损沈家的风评与形象。他们的话语中充满了对许岩的不解与失望。你再怎么说也是沈家的儿媳妇，卖大米鸡蛋，这么自降身价，只会叫人瞧不起。什么叫自降身价？谁瞧不起谁啊？往上数3代，谁家不是农民？咱们几个才有钱几天啊，就忘本了。今天散了吧。曾经的沈母对许岩百般挑剔，处处看不顺眼。然而当她真切感受到许岩内心的情感与坚韧后，她开始坚定维护许岩，诉说起曾经的种种经历，让众人都感受到了许岩并不是一个普通的女孩。为了帮助许岩，随行的阿姨留下购买许岩在直播中带货的商品，沈母还特意吩咐司机下车，要求每样商品都买上100份。许岩看着眼前这热闹又带着温情的场景，再抬头望向车上的沈母，心中五味杂陈。他深知自己此刻仍在沈家的庇护与帮助下，也真切地感受到了沈家人那份沉甸甸的关心。然而一直忙碌于户外直播事务的许岩，直到晚上才处理完所有的事情，疲惫不堪的他正准备收拾东西回家，却意外地看到了开着奔驰大 G 前来的沈浩明。不是外派到外地公司了吗？回集团述职。许岩本以为沈浩明这次前来是要与他商讨离婚协议中的具体内容，然而沈浩明的话却让许岩大吃一惊。他劝说许岩放弃现在的直播带货工作，回到曾经的新闻主播岗位。为了表示诚意，他还拿出了一张卡，承诺以后会定期往里面打钱，确保许岩生活无忧。但许岩深知自己必须斩断和过去的一切联系，才能真正开始新的生活。他依然拒绝了沈浩明的提议，并坦言自己和沈浩明从小到大接受的教育、经历的事情都不一样，他只能抓住一切向上的机会，努力改变自己的命运。在他看来，自己不会是沈浩明的对手，而如今的局面也是因为自己当初的选择导致的。他愿意接受一切的结局。既然决定了要离婚，那只好彼此就做陌生人。我走了。留在原地的沈浩明，直到这一刻才如梦初醒。他终于明白，原来曾经有一份美好的婚姻摆在自己面前，他却不懂得珍惜。直到失去许岩之后，他才后悔莫及。但如今一切似乎都已经无法挽回。第二天，许岩像往常一样来到公司，却被老板叫到了办公室。原来老板因为昨天的大卖，意外得知了许岩的真实身份竟是沈家的儿媳。老板心中顿时打起了小算盘，他决定让许岩利用婆家的关系进行带货，专门推销那些高端的女装。他幻想着当那些高端的社会人士穿上这些衣服出现在直播间后，销量一定会瞬间飞起。然而许岩想都没想就拒绝了老板的提议。他深知曾经的自己就是凭借着沈家的关系，从默默无闻的编辑成为了新闻主播，但那并不是他真正想要的生活。他不想再依赖任何人的关系来获得成功。拒绝后的许岩本想着结算自己的工资后便离开这个让他感到压抑的地方。然而当老板打开工资单后，他却发现原本是2万的工资，经过各种扣除后，竟然只剩下了1400元。老板还振振有词地说需要支付助理网络支持等费用。更让许岩感到气愤的是，老板还试图蛊惑他继续打造豪门人设，利用沈家的名气来吸引更多的观众和买家。工资明细，麻烦发我邮箱。我不干了。之后的许岩来到了姐姐家中，帮助姐姐将房间收拾得干干净净后，他看着姐姐在处理化妆品。就在这时，姐姐的电话响起，原来是姐姐的朋友瑶瑶在比赛中落选了，心情低落。姐姐打算前去安慰她，知道许岩现在不忙，便带着她一同前往。等到众人见面后，许岩看着瑶瑶设计出的衣服，眼中闪过一丝认可与赞赏。他真诚地表示自己看出了瑶瑶在设计上的用心与才华，但是他也指出了成品和线稿之间存在的很大差异。就在这时，瑶瑶无奈地说起自己是因为没钱才只能完成这个半成品。他感叹到服装设计实在是太耗钱了，每一样材料都很贵，模特拍摄也需要自己出钱。众人才恍然大悟，原来任何的梦想想要实现真的是很不容易。许岩看着瑶瑶，仿佛看到了曾经的自己，那个为了梦想而不断拼搏、不畏艰难的自己。自从许岩和姐姐从梦想破灭的瑶瑶那里回来，一路上许岩的思绪飘回了初到荆州的日子。那时的他和瑶瑶他们一样，怀揣着对未来的憧憬，却也不得不为生活的柴米油盐而奔波。荆州这座繁华的大都市，看似机会遍地，实则暗流涌动，每一步都需小心翼翼，因为一旦走错，就可能失去在这座城市立足的资格。许岩深知，在这个竞争激烈的城市里，安全感是多么的难能可贵。这也是他当初为何那么渴望嫁入沈家，渴望得到沈浩明的庇护。他以为有了沈家的背景，自己就能在这座城市里站稳脚跟，不再为生活的琐碎而烦恼。然而现实却给了他沉重的一击，谎言构筑的婚姻终究如泡
泡沫般易碎。他失去了沈家儿媳的光环，也失去了那份看似稳固的安全感。但许岩并不后悔自己曾经想要改变命运的想法，他明白只有靠自己的双手，才能真正在这个城市里扎下根来。活着真的太贵了，我想试试。啊？什么？想试试？想试什么？与此同时，沈浩明那边的工地也并不平静。工地的负责人将材料采购资料交到了沈浩明手中。出来后的负责人还信誓旦旦地跟手下人说，沈浩明绝对查不出任何问题。他们打算一步步给沈浩明使绊子，最终逼走他。果然没多久，一个名叫王德福的人就来到了工地上闹事。沈浩明闻讯赶来，面对王德福的无理取闹，他冷静地指出，当初拉着他进入这个项目的人是吴成明，而且吴成明的借款是私人行为，与他们工地的公司毫无关系。他还告诉王德福，这件事情公安机关已经介入调查，相信很快会有一个公正的结果。然而王德福却不依不饶，他声称是因为当时看中了这个工程的前景，才借钱给吴成明的。现在工程出了问题，公司必须负责。双方各执一词，矛盾逐渐激化，眼看着就要动手。王德福见势不妙，便耍起了无赖，声称以后还会继续上门来闹事，然后暂时离开了工地。另一边辞职后的许岩并没有沉浸在失去工作的痛苦中，而是开始了自己的创业计划。他找到了乔林的朋友们，4个人一拍即合，决定共同创建一个服装品牌。他们计划先从线上销售开始，逐步积累客户和口碑，然后再向线下市场拓展。然而创业的道路从来都不是一帆风顺的。当众人听到这个计划时，都打起了退堂鼓。毕竟之前的失败让他们几乎喘不过气来，谁也不敢保证这次能成功。但许岩却毅然决然地拿出了自己15万的存款作为创业基金，他的坚定和勇气感染了其他人。于是万众期待的研一坊正式成立了。创业初期，众人分工明确，瑶瑶负责设计制作衣服，冠冠则担任模特，许岩则负责视频的剪辑和后期制作。然而当他们满怀期待地将视频上传到平台后，却发现点赞数寥寥无几，粉丝增长也几乎可以忽略不计。众人也被这笔数据彻底打败了。然而就在乔林回家的路上，她意外地遇到了自己的前男友。前男友似乎还想纠缠她，试图重归于好。就在这时，于一鸣突然出现，他站在乔林面前，坚定地让前男友不要再继续纠缠。随后他向乔林表达了自己的心意。你敢说你喜欢乔林吗？就此时此刻，当着我们俩的面。我喜欢他，拉着他离开了那个让他感到尴尬和不适的场景，两人的关系也在这一刻变得微妙起来。等到乔林第2天来到许岩家中时，发现众人都有些沮丧。原来他们的视频发出去1天后，只涨了11个粉丝，这个数字对于他们来说无疑是沉重的打击。但许岩并没有放弃，他开始思考如何改变现状。他想到可以将研一坊的民族服饰元素融入日常的衣服中，让即使是普通人也能在日常穿着中选择研一坊的衣服。于是他们决定改变方案，将思路转向日常服装的设计。所以我们更应该让大众喜欢民族风的服饰。那产品我们是不是应该突出它的功能性和大众性？众人开始了新一轮的创作计划。虽然前路依然充满未知和挑战，但研一坊的团队并没有放弃。他们相信只要坚持下去，一定能够在荆州中闯出一片属于自己的天地。当曾经习以为常的陪伴骤然消散，沈浩明才知道自己的生活是有多么需要许岩。可当他下意识打开手机直播间，想要寻觅他的身影时，才发现那个熟悉的直播间早已没了许岩的踪迹。失去了许岩行踪的他，内心瞬间被失落填满，仿佛生命中缺失了一块重要的拼图。